滋滋的香肠烤的香味扑鼻，光是用看的就让人食指大动。腌制过的香肠有亚硝酸盐成分，主要维持颜色和防止腐败。最熟悉的就是不能配养乐多，但教育部说这是错误资讯。教育部更正，因为香肠中使用的亚硝酸盐和硝酸盐是依照食药署规范的用量来做使用，不会对健康造成危害，即使配上养乐多一起吃也不会有影响。熬夜小朋友的脚被蚊子咬成红豆冰，痒到不行，不少人认为是酸性体质才会被蚊子找上。对此教育部说，人体质没有分酸性或碱性，容易被叮的人主要是体温过高或是呼出二氧化碳多的人，还有容易流汗以及行动不便难以反击的人。一瞬间他已经到上面了，它放进来不到三秒钟的时间，烟已经到上面了。用亚克力板拼装成三楼的空间，一点燃时让浓烟立刻往上窜。发生火灾时，有些民众情急之下都会想先跑去厕所用湿毛巾捂鼻，但教育部说湿毛巾其实挡不住浓烟带来的毒气和高温，而且弄湿毛巾需要花时间，反而无法快速逃生。如果火灾发现的早，要立刻逃离现场；若太晚才发现，要关门求生，避开浓烟。一般大楼的话，我们避难逃生垂直一定是逃生，水平是避难，哪怕是一道木门，它也可以阻挡火势一段时间。天文处引发热议，不少网友说，原来我们都被误导了，因为酸碱体质的谣言超多，看到卖场一大堆人迷信再买碱性水，还有人说科学终将胜利。在水源的新张启云台北采访报道。